在我心目中是无价的。同学，你看看，这是我们宣传单。请问工艺画展在哪？哦，在那边。好，谢谢啊。不用谢。喂，你搞错了，有幅画不能展出。好，知道了。昨天的事是我们的失误，我代他们跟你道个歉。没事。画廊的朋友跟我说，展览那天这幅画被人相中了，你愿意卖吗？不卖。如果你有意愿的话，对方说价格他还愿意再加吗？在我心目中是无价的。你画的是小洲村吗？你怎么知道小洲村啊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画上的地方应该是中心湖那片的花园吧。对，就是呢。他叫小海，只要你愿意，永远都是。以后记得想我呀。小海，你会遇到更好的女人的，你值得。我上你。为什么是非主角？因为非洲菊的花语是不畏艰难，追求自己想要的人生。他是在告诉我，去追求你想要的人生，我成全你。Please don't go away from me again. Promise me that you'll come back. I can't stop. Ooh, love you.现在换舞台不只有这么洋气，这全是真树真花呀，哥！哎呀，我说怎么闻着有股森林的味儿？咱俩。
是不是见过？这草什么玩意儿？哎，你等着，小周村，对不对？你是那个小女孩的亲戚，啊，我把她送回家的。哎，你说还挺巧啊，我每次碰见你吧，都能闻到这股森林的味道，哼。你这个人话挺少啊。哎，那小女孩呢？她还在你家住吗？她在老家。老家？老家在哪？哥啊，别打扰人家了，走吧。哎，不会。对不起啊，对不起。我呀，我实在是我这半年啊一直在西京工作，这刚回琼州，好不容易回来吧就碰到你了。你说咱俩这算是缘分。哎，我啊，雨真来了。来了来了。哎，对，你一会儿有事吗？你没事你跟我们一块儿呗。我们这儿办了一个庆功会，不是因为这演唱会开的挺好的吗？啊，我们这儿好吃好喝，一会儿一起呗。啊，哥们还挺帅的。帅吗？不就是弄花儿，就气质，知道吧？这种男的肯定特招小女孩喜欢。啊，真的？你可拉倒吧！恭喜你，成功找回了你的小孩。